台语字真趣味，乡亲啊，稻合台语安尼写，稻合。歹势，最近这个活动，稻合上我无法度配合，我就无要参加咯。稻合上无法度配合，有可能是时间，或者是工课，或者是地点无拄好，所以袂当参加。一群朋友就后礼拜要做伙食饭，但是我已经甲别人有约会，稻合袂拄好。啊，恁翁仔某敢要做伙出国？爱看稻合会拄好无？有一条台语歌出外人，唔通问我，唔通问我，阮是出外的人。你有你的，我有我的，稻合无共款。遮所讲的稻合，就是机遇，就是所拄到的人事物无共款，人生甲命运嘛对咧无共款。另外，台语教典讲，稻合甲流摆意思真相共。雨落规礼拜，真无简单出日头啊！趁这个流摆，紧甲面罩皮掀出来拍。趁这个流摆，就是趁这个时机甲机会，就是趁这个特殊的时刻。回头讲，稻合的稻是文音，像繁华的夜都市，像江都夜舞。啊，若鼻音是念刀，参你都安尼讲，我嘛认啊。代志都发生啊，讲搁较侪嘛无较绝。我都毋是这个意思，你莫冤枉我。今仔日的台语字稻合实在真趣味。